警務處處長鄧炳強向同事發信，話警隊正係研究增加防暴裝備同武器嘅種類。警察公共關係科強調，合適武器唔代表殺傷力更大。邱慧儀報導。鄧炳強上個月底舉行一場內部對話會，大約400個警員出席，傾咗兩個鐘。他之後以書面回覆警員提問，提到最近成立的行動部特別職務組會全面檢討人手、裝備等，正是積極研究優化水炮車的性能，已經主動研究採購新型防暴服裝、護頸和防角、防褲和阻燃的多功能保護衣，也都會考慮增加武器種類。都要講得很清楚，其實可能更加適合的武器未必是殺傷力更加大，現在有很多暴力的場面其實真的前所未有，所以可能我們本身的一些裝備，無論是保護裝備甚至乎是武器方面，可能未必可以很有效地針對到某些場景。新一屆區議會不少區議員都是支持反修例的年輕人，鄧炳強說警隊一向確守政治中立的原則，不會因為區議會的組成而改變，但同時說警方沒有責任出席和維持治安無關和無理針對警方的會議。江永祥進一步解釋，如果是某一些議員他是希望達到某些政治的目的，而是在某些場面上故意去要去侮辱我們或者去貶低我們的同事的話，我想這方面的會議我們就不能奉陪。我想很多時候其實議員自己心裡有數，是啦，幾時他們的目的是什麼的，我想又不應該將責任完全推落我們到。對於有警員提出受傷後希望到解放軍醫院接受治療，郭永祥說是因為有警員在本地公立醫院受到不禮貌對待，但強調因應法律和實際情況，有關提議並不可行。有線電視記者邱慧儀報導。一手掌握有線新聞。